你的狗狗已经这么大年龄了，心脏问题这么严重，我们建议你给狗狗安乐了。你是不是也听到过宠物院给你讲过这样的话？今天为什么讲这个话题，是因为一个粉丝的反馈对我触动很大。他的狗狗快14岁了，心脏问题 C7，严重的心衰，呼吸困难，没日没夜的卡壳，在一家宠物院每年都要花费近万块，在今年年初出现了一次非常严重的倒地停止呼吸，在宠物院又花费了4000多才算缓过来，没想到半个月后又持续的严重，后来宠物院直接就不接收了。也可能是看到狗狗严重，害怕狗狗倒在了院里，也可能是确实不想看到狗主人在狗狗身上多花钱了，就提出了让安乐的想法。后来联系到了我看完所有的检查报告后，就问了主人一句话：你到底想不想给狗狗安乐？主人说了句：都养了14年了，真不想安乐，又不想让它遭罪，现在宠物院都不收了，没办法了。我又问：我给你调配个方案，咱们死马当活马医，真控不住也没办法，控制住了再多活个1-2年没问题，要不要试一试？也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对话。今天粉丝反馈，狗狗除了偶尔还有咳的情况，已经不怎么喘了，并且能吃能喝，也多活了10几个月了。这就是我们努力的意义。其实对于狗狗安乐这个话题，我之前做过一个视频，现在我要为这个视频道歉，为狗狗们道歉。以后我再也不会指导任何家长给狗狗做安乐了，因为狗狗根本不懂得死亡是什么，在狗狗的眼里只有主人，他们也只想活在当下。因为狗狗不会去想我不会走路了，或者我看不见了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。他们也不会去想我都缺胳膊少腿了，别人会不会看不起我。这些只是我们人类的想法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在狗狗走的时候基本都是睁着眼睛的，因为他们的意识里都不会接受死亡这件事，他们更不想离开主人。像狗狗的忍痛能力是非常强的，比我们人要强了好几倍，只要有一丝丝希望，他们都会努力的多吃一些食物，多让主人多抚摸他们几次，多陪主人在这个世界上待几天。如果非要让我找一个给他们安乐的理由，我就觉得是主人内心想着养着它是一种拖累。当你要给它安乐的时候，你就想一想，到底是它真不想活了，还是你潜意识里觉得它是一种负担。如果狗狗被主人好好照顾，用心对待，狗狗没有一个不想活的，这一点我就可以替他们确定。如果你们家狗狗确实也有了心脏问题，或者遇到了其他麻烦，也可以点击左下角来咨询我。实在不行，我们就是死马当活马医，万一又能多陪你几年呢？就是真的走了，我们最起码没有愧疚，没有遗憾，以后在我的世界里再也没有给狗狗安乐。